你敢信吗？中国历史上曾经有6个强悍的少数民族政权，巅峰时期一个比一个猛，结果全消失了，不是被人打没的，就是自己把自己玩死的。更离谱的是，其中有个王朝，皇帝排着队去当和尚；有个帝国，只剩200人，照样杀出200万平方公里的疆土；还有一座城，不是被敌人攻破的，是被活活渴死的。今天咱们就一口气把这6个政权的兴衰全讲透。第一个登场的，就是那个皇帝宁可敲木鱼也不愿碰权臣一根手指头的奇葩王朝——大理国。一说大理，你脑子里肯定蹦出段誉、六脉神剑、王语嫣、一灯大师，对吧？我先给你泼盆冷水。历史上的段誉根本不是什么见了美女走不动道的痴情公子，他是大理国300多年里唯一一个把权臣按在地上摩擦，真正实现集权的狠角色。小说骗了你，真实的段家比金庸写的还要荒诞10倍。段誉他爹段正淳，书里头到处留情，现实中呢，被权臣高家从龙椅上一脚踹下来，逼得剃了光头躲进庙里，那不叫看破红尘，那叫政治流亡。要搞懂大理国，得先翻一页，看看它的前身。南诏隋唐那会儿，云南不归中原管，满地都是少数民族部落，部落老大叫赵。公元738年，唐玄宗李隆基为了稳定西南，扶持了最南边一个叫蒙舍赵的部落，让他吞并其余5赵，统一云南。这个被大唐一手拉扯起来的小弟，就是南诏国。南诏表面臣服，背地里关起门当土皇帝，日子过得挺滋润。可惜好景不长，公元92年，唐朝自己都快散架了，南诏也跟着出内乱，被手底下的权臣篡了位。这下潘多拉魔盒打开，接下来30年，云南像走马灯似的换了3个政权：大长河、大天兴、大义宁。老百姓苦得不行，就盼着来个靠谱人收拾烂摊子。就在这时候，段思平出场了。这人家是不简单，他是南诏国宰相段简卫的6世孙。虽然到他这辈家道中落，跟刘备顶着中山靖王之后的招牌卖草鞋差不多，但段思平是真有本事，文韬武略样样拿得出手，在本地门阀的帮衬下混到了通海节度使，手里有兵有地盘，搁在唐朝那就是地方一霸。偏偏大义宁国的当家人杨干珍心眼小得跟针鼻儿似的，他总觉得段思平不老实，迟早要反，于是找了个由头要弄死他。好在段思平人缘不错，贵族朋友通风报信，他连夜跑了，捡回一条命。也正是这场追杀，把段思平逼上了绝路。你不造反，就得被人弄死。他在逃亡路上一边摸清民间疾苦，一边联络对杨干珍不满的世家大族。你猜杨干珍得多不得人心？段思平拉上了高家、董家，还有滇东37个部落。公元937年正式起兵，他打的口号特别实在，没有虚头巴脑的东西，就6个字：减税1半，免役3年。口号一出，好家伙，老百姓扛着锄头就来参军了。当年2月，大军浩浩荡荡杀到大义宁国的都城杨沟咪城。这地方在哪儿？就是现在大理古城那一片，苍山脚下，洱海边上，风水绝佳。兵临城下的时候，杨干珍还在宫里喝酒呢，组织抵抗都来不及，兵败自杀。段思平就这么在937年登基称帝，建国号大理。为啥叫大理？意思简单粗暴，大治大理，要把云南这片烂摊子给理顺了。建国之后，段思平没忘本，当年答应老百姓的全兑现，释放奴隶，减轻赋税，免除锐役，兴修水利，开垦农田。云南很快从战乱中恢复过来，但关键来了，
段思平干了一件影响大理国此后几百年命运的事，把佛教定为国教。同时还有一件事没干，趁热加强皇权。他觉得自己威望够高，功臣们不敢乱来，就放任高适、董氏这些开国功臣在朝中做大，这等于给子孙后代埋了一颗超级大雷。创业一代猛如虎，守业二代惨如狗。段思平死后，他儿子段思英刚坐上龙椅，屁股还没看着热，亲叔叔段思良就不干了。凭什么我跟着我哥打天下，现在要给你这毛头小子磕头？公元946年，段思良联合国师董家罗发动政变，废了侄子，自己登基。从这开始，大理国的皇位就像烫手山芋，兄弟争强，叔侄相杀的戏码一出接一出。段思良在位时间不长，但干了件后患无穷的事。他想削弱董家的势力，可不敢自己动手，就扶植了另一家来制衡。这一家就是后来把段氏皇族骑在头上100多年的高氏。你品品这操作，拿锤子砸钉子，结果锤子太重，钉子没砸进去，锤子反弹砸了自己的脚。到了段思聪这一代，大理国力稳步上升。公元96年，赵匡胤黄袍加身见了北宋，段思聪赶紧派人去朝贡示好。赵匡胤倒也干脆，拿一根玉斧在地图上画了一道，大渡河以外不管了，这就是玉斧划界。所以大理跟北宋从头到尾没爆发过大规模战争，比当年南诏跟唐朝那死磕的劲头和平太多了。时间来到公元122年，大理传到段素龙手里。这位爷可以说开了大理皇帝摆烂的先河。他干了4年皇帝，觉得没意思透了。为啥？因为高氏已经做大，他这皇帝说话越来越不好使。再加上他是真信佛，不是装的。于是大手一挥，朕不干了，去当和尚。你觉得他有病？放着大好江山不要？我告诉你，这不是犯傻，这是顶级智慧。你品一品，若是皇帝不退位，早晚被权臣废掉，甚至毒死。但你主动退位进寺庙，性命保住了，体面保住了，权臣总不能跑庙里杀你吧？这哪是看破红尘，这分明是政治避难。段素龙这一退，给后世开了坏头。之后的段素贞、段素兴，一个接一个上来，又一个接一个，要么被废，要么主动出家。大理国的皇权彻底垮了，进入了长达70多年段氏有国无权，高氏有权无国的奇特局面。公元18年，一件大事炸了，在位的皇帝段廉义被杨氏叛军杀了。这位段廉义就是《天龙八部》里段延庆他爹，段誉的爷爷。小说里段延庆惨得不行，历史上他爹死得更惨。大理国唯一一位被杀的皇帝，杨氏杀了皇帝想篡位，结果高氏家族的头领高志生、高生泰父子带兵灭了杨氏满门，重新扶了个段氏宗亲当傀儡。高生泰后来越看那傀儡越不顺眼，194年直接摊牌，我自己称帝，国号改叫大中。什么叫大中？就是明着告诉所有人，老子才是这块地的主人。但高生泰没算到一件事，段氏虽然在朝堂不行了，可在地方上，在老百姓心里根深蒂固。这江山毕竟是段思平打下来的，你高家算老几？各地部落首领压根不认他。高生泰勉强当了2年皇帝，内外交困，最后在病床上想明白了，临死前拉着儿子的手说，把皇位还给段家，咱们继续当宰相，照样是实际上的老大，没必要去抢那个空壳子。196年，高家把皇位还给了段正淳，没错，就是《天龙八部》里段誉他爹。但真实的段正淳可没什么风流债，就一个老婆。他当了16年皇帝，大事小事全是高家说了算，憋屈的不行。118年，段正淳实在受不了了，
跟祖宗们一样出家当和尚去了，把烂摊子甩给了他儿子段和玉。段和玉就是金庸笔下的段誉，真正的大主角来了。小说里他不爱江山爱美人，历史上他是大理国300多年里唯一把高家踩在脚底板下，实现中央集权的硬汉。他一登基就展现出了跟他爹、他爷爷完全不同的手腕。硬碰硬干不过高家，不硬碰，他先娶了滇东37部首领的女儿，跟地方实力派联姻，给自己拉了个大靠山，然后利用高家内部矛盾不断挑拨离间。高家2个儿子都能干，他故意抬一个踩一个，让兄弟俩互相掐，等高家内斗两败俱伤，段和玉再出面收拾残局。这招叫制衡之术，老祖宗玩了几千年，可大理国前面10几个皇帝愣是没人敢用，也没能利用，只有段和玉做到了。搞定高家之后，他对老百姓是真好，轻薄赋，发展生产。在位39年，是大理国在位时间最长的皇帝，也是国力最强盛、最安稳的一段时期。大理国迎来了真正意义上的中兴。公元1147年，64岁的段和玉干累了，功德圆满，退位出家。但跟前面那些被逼无奈的不一样，他是带着胜利的荣耀离开的。同样是出家，境界天差地别。前面那些叫狼狈逃窜，段和玉这叫功成身退。段和玉之后，大理又传了几代，高家虽然还有抬头的意思，但再翻不起大浪了。直到13世纪，东亚大陆的天空上升起一朵巨大的乌云，这朵乌云叫蒙古。126年成吉思汗建国，此后几十年，蒙古铁骑像秋风扫落叶一样灭了西夏，灭了金国，最后顶上了南宋。但南宋不好打，南方地形不适合骑兵冲锋，襄阳打了6年没啃下来，钓鱼城一战大旱，蒙哥直接战死，3条路走不通。蒙古人一拍脑门，绕从青藏高原绕过去，先灭大理，从背后捅南宋一刀。公元1252年，忽必烈亲率10万大军，兵分3路，穿越大雪山，渡过金沙江，神兵天将出现在大理国北境。末代皇帝段兴志和宰相高太祥各率军出战。但说句实话，一个只有西南一隅的政权，拿什么跟横扫欧亚的蒙古骑兵硬碰硬？不到2年，全境沦陷，段兴志被俘。不过历史在这里给大理留了一丝温情，忽必烈对这片彩云之南印象极好，舍不得毁。他没杀段兴志，让他继续当大理总管，管原来的地盘，只是不再称帝。公元1254年，建国317年的大理国正式灭亡。比起西夏那种屠城灭族的惨状，这已经算善终了。从段思平统一云南，到高氏篡权，到段和玉中兴，再到忽必烈兵临城下，大理国的300年像一场精彩绝伦的宫斗大戏。皇帝们不是在斗权臣，就是在去寺庙的路上。他们用最佛系的方式玩着最凶险的权力游戏。好，大理国的佛系摆烂史说完了，接下来这位画风完全不同。如果说大理是你打我我就躲，躲不了我就出家，那下一位是从青藏高原上冲下来的一头猛虎。他不仅敢跟大唐叫板，还杀进长安城烧杀抢掠了一圈，全身而退。他就是吐蕃。一提吐蕃，你第一反应是谁？鸠摩智，那个整天嚷嚷中原武林不过土鸡瓦狗的大和尚。我得说，鸠摩智的原型在吐蕃历史上顶多算个翻译官，真正的吐蕃国师级人物，那是能把大唐皇帝吓得连夜跑路的狠角色。吐蕃的起源比大理早得多，夏商周那会儿，中原还在用甲骨文占卜，青藏高原上就有人了。不过生产力极其原始，茹毛饮血过了1000多年。秦汉时期，
高原部落开始联合，形成了几十个部落联盟。公元前1世纪左右，汉武帝打匈奴那阵子，西藏山南地区的雅代河谷有个叫西卜野的部落突然壮大了。他的第一位首领叫聂赤赞普，赞普在藏语里就是雄壮的男子汉，后来成了吐蕃王的专称。聂赤赞普很有本事，先统一了雅敢的河谷12个小部落，然后制定法律，发展医学。他干了2件影响深远的事：一，把阿里地区流行的本教定为部落信仰，这是西藏土生土长的原始宗教，类似中原的巫术。二，在山南的扎西次日山上修了一座宫殿，叫雍布拉康，后来陆续住了30多位藏王，直到松赞干布迁都拉萨才改成寺庙。你今天去西藏旅游还能看到它，那是吐蕃王朝最古老的见证。聂赤赞普之后又传了31代藏王，因为这700多年里吐蕃没有文字，这些藏王的事迹全靠口头传说和本教经文记录，一个比一个玄乎，有说活几百岁的，有说能跟天神对话的，扯淡居多。咱们直接跳到靠谱的部分，真正有史料可查的，从第32代藏王达日年赛和他儿子囊日论赞开始。名字记不住没关系，你只需要知道这俩人是松赞干布的爷爷和爸爸。囊日论赞继位后特别能打，他灭了拉萨河谷的森波部落，灭了藏北的苏皮部落，地盘直接扩充到拉萨河流域。因为他的部落自称博尔，周边人就管他们叫吐蕃，这个名字第一次登上历史舞台。囊日论赞不光打仗猛，搞内政也是好手，设置官员体系，开垦荒地，带着百姓驯化野牦牛。在他治理下，吐蕃彻底脱离原始社会，进入奴隶社会。但就在蒸蒸日上的时候，出了要命的事。公元629年，囊日论赞在封赏外来贵族时动了老贵族的蛋糕，旧贵族不干了，直接下毒，把他毒死。随之而来的是大规模叛乱。这时候，囊日论赞年仅12岁的儿子松赞干布在叔叔的扶持下仓促继位。12岁，放今天刚上初中，但松赞干布不是普通孩子，他只用了4年就平定叛乱，把毒杀他父亲的凶手一个个揪出来砍了头。然后他做了一件改变吐蕃命运的大事。公元633年，迁都罗歇，就是今天的拉萨。迁都之后，松赞干布连干了几件大事。第一，修建布达拉宫，当然出版没现在宏伟，但规模已经很大了。第二，创造藏文，没听错，藏文就是松赞干布时期才正式创立的。以前吐蕃人连自己的书都没有，全靠嘴传。第三，引进印度佛教，因为本教杀生祭祀太浪费牲畜，不利于经济发展。第四，疯狂对外扩张，往西亲率大军灭掉古象雄国，占领整个阿里地区；往南跟尼泊尔交好，娶了尼泊尔赤尊公主；往北征服羌塘草原。松赞干布用了20-30年，几乎吞下了整个青藏高原，成了名副其实的高原霸主。然后他把目光投向了东方，大唐。公元634年，贞观8年，松赞干布派使者跑到长安跟李世民说：“我要娶你们大唐的公主，换了一般小国。”李世民可能随口就答应了，但吐蕃那时候在中原的知名度实在太低，李世民觉得哪儿冒出来的，直接拒了。这下捅了马蜂窝，松赞干布觉得你不给面子，行，发兵攻打大唐的松州，就是现在四川松潘。结果大唐主力还没出动，先锋官牛进达带着一队人就把吐蕃军揍了一顿，砍了1000多颗人头。松赞干布一看硬的不行，赶紧服软。他派宰相陆东赞带着5000两黄金和无数珍宝跑到长安赔礼道歉。
顺便第二次求婚。李世民这时候正头疼西北的突厥和吐谷浑，不想再跟吐蕃开战，就答应了。从李氏宗族里挑了个侄孙女，封号文成公主，公元641年送往吐蕃。文成公主不是一个人去的，她带了大量工匠、种子、医书，还有一尊释迦牟尼12岁等神像。到了拉萨，松赞干布在布达拉宫基础上又给他单独修了好几处宫殿。此后，吐蕃与大唐进入了几十年的蜜月期，双方互派使者100多次。大唐把先进文化和技术传到高原上，吐蕃也多次派兵帮大唐平定西域叛乱。但公元649年，李世民驾崩了。第二年，松赞干布也跟着去世，短暂的蜜月宣告终结。松赞干布死后，吐蕃的野心家们觉得大唐换了主人，凭啥还要听话？唐班关系急转直下，长达200年的战争正式拉开序幕。松赞干布的儿子芒松芒赞、孙子赤都松赞继位时年龄都小，朝政大权落到了老宰相陆东赞和他2个儿子手里。陆东赞也是个狠人，他想趁着大唐新君唐高宗李治立足未稳继续扩张，先占白兰羌地区，再向大唐请婚。李治正忙着收拾西突厥，哪有功夫搭理，直接拒绝。吐蕃彻底撕破脸了。公元67年，吐蕃攻陷大唐安西4镇，占领整个西域。同年，青海湖边的大飞川，吐蕃名将论亲陵率40万大军，把薛仁贵的10万唐军打得全军覆没。薛仁贵3箭定天山的战神，居然在高原上被打得丢盔卸甲。从这以后，唐班之间在青海、西域、四川3个战场上你来我往，打了将近50年。直到公元694年，藏王赤都松赞长大，发动政变，把专权几十年的陆东赞家族满门抄斩，才夺回大权。赤都松赞也是好战分子，不仅西线跟大唐死磕，还亲率大军去打南诏。结果公元74年在征讨路上病死了。他死后，儿子赤德祖赞继位，年纪太小，由奶奶赤马类摄政。这时候吐蕃内部又乱了，本教势力抬头密谋造反。好在赤马类是铁腕女人，不仅平定内乱，还延续了跟大唐和亲的策略。公元71年，他帮孙子娶到了金城公主，这是继文成公主之后第2位嫁给吐蕃赞普的大唐公主。但和亲归和亲，吐蕃扩张的脚步从未停过。赤德祖赞一边跟大唐维持表面和平，一边往西攻打帕米尔高原上的大小勃律国。大小勃律是唐朝藩属，两国在中亚又爆发大战，就这样打打停停，停停打打，一直到了公元755年。755年这个年份太特殊了，这一年东亚发生了2件惊天动地的大事。第一件，吐蕃赞普赤德祖赞在外出时被大臣发动政变勒死了，他儿子赤松德赞继位。第二件，大唐爆发安史之乱，唐玄宗跑入四川，河西走廊守军全被调去平叛，后方变成空城。赤松德赞一看机会来了，他立刻派兵，毫不费力占领了防守空虚的河西走廊。河西走廊一丢，大唐被一刀切成2半，西域安西都护府跟朝廷彻底失联，成了一支孤军。公元763年，赤松德赞觉得光拿河西走廊不够，要玩票大的，集结20万大军直杀长安。刚从安史之乱泥潭里爬出来的大唐筋疲力尽，面对20万铁骑，唐代宗李煜吓得连夜跑路，逃到了陕州。吐蕃军队顺利进入长安城，这是中国历史上唯一一次少数民族政权攻破中原王朝首都。吐蕃军在城里烧杀抢掠，还立了个傀儡皇帝，折腾半个月才撤。虽然撤了，但安西都护府那几千唐军在跟中央失联的情况下，
依然死守西域，硬生生扛了将近50年，直到公元789年，吐蕃发动最后一轮猛攻，这支弹尽粮绝的孤军才全军覆没，大唐从此彻底退出西域。这时候，吐蕃版图达到极盛，东到大渡河，西到帕米尔高原，南到印度，北到天山山脉，一个横跨青藏高原、河西走廊和西域的庞大帝国。但盛极必衰，铁律如此。吐蕃的衰落不是因为外敌，是自己把自己玩死了。怎么玩死的？2个字：信佛。公元815年，藏王赤祖德赞继位，这哥们儿是超级狂热的佛教徒，把佛教抬到史无前例的高度。怎么搞的呢？第一，免除所有僧侣、丧旅赋税，给僧侣行政权力。第二，规定每7户百姓必须养活一个不干活的僧人，7个家庭出钱出粮养一个和尚。第三，最离谱，谁恶意看僧人一眼就挖眼睛，谁用手指僧人就剁手指。百姓本来日子就不好过，还要养那么多不干活的和尚，谁受得了？再加上信本教的传统贵族早就看不下去了。公元841年，忍无可忍的本教徒发动政变，冲进王宫，把赤祖德赞活活勒死了。他弟弟朗达玛继位，上台后来了个180度大转弯，灭佛，关寺庙，烧佛经，砸佛像。文成公主带过去的那尊释迦牟尼12岁等身像，差点都被砸了。信佛不行，灭佛也不行，两边全得罪了。天灾接踵而至，大雪瘟疫不断，民不聊生。公元842年，一个叫吉祥金刚的僧人在布达拉宫门前用弓箭暗杀了朗达玛。朗达玛一死，他2个儿子云丹和欧松为争皇位大打出手，吐蕃陷入内战，各地奴隶起义，沙州守将张议潮起兵归唐，整个国家瞬间碎成一地。公元842年，史学家把这一年定为吐蕃灭亡之年。从629年松赞干布建国算起，到842年213年，跟大理国300多年比短了不少，但他创造的高度，其他几个政权比不了。吐蕃灭亡后，青藏高原陷入近400年的分裂，直到公元1247年，蒙古大军压境，高原各派推举佛教大师萨迦班智达前往甘肃武威，跟蒙古统帅举行了著名的凉州会谈，结果是吐蕃各部自愿归附蒙古。从此西藏正式纳入中国中央政府行政管辖，成为中华版图不可分割的一部分。从松赞干布统一高原，到攻破长安，到灭佛内乱，再到归入中华版图，吐蕃的故事充满了战争、信仰和权力斗争。如果用一个词形容，我会说可惜。如果不是自己内耗，以吐蕃的体量和战斗力，或许真能跟蒙古掰一掰手腕。好，聊完了大理的佛系和吐蕃的猛虎，该请出第3个主角了。这个主角在历史上的存在感非常微妙。你说他强吧，被蒙古屠城灭族；你说他弱吧，硬生生扛住了北宋、辽国、金国3个巨无霸的轮番暴打。立国189年，他就是西夏。一说西夏，你是不是总觉得特别神秘？好像除了《天龙八部》里有个西夏公主招亲之外，正史上提她特别少。我得告诉你一个扎心真相，西夏资料少，不是因为它不重要，而是有人故意把它从历史上删除了。谁干的？蒙古人。从头说起，西夏的主体民族叫党项族，老家在哪？说出来你可能不信，青藏高原东边，就是现在四川、青海、甘肃交界那一带。魏晋南北朝时期，党项人还过着部落生活，虽然原始但也安稳。到了唐朝，青藏高原南部的吐蕃壮大了，
疯狂往北扩张。党项人打不过吐蕃，联合旁边的吐谷浑一起抵抗，结果吐谷浑被吐蕃一口吞了。党项人吓得赶紧向大唐求救，唐高宗李志新义软接纳了他们，安排内迁到松州，就是现在四川阿坝。结果刚搬来没几十年，吐蕃又打过来了，党项人没办法，又向大唐求救。这时候已是唐玄宗在位，又给他们找了个新家，甘肃庆州。党项人拖家带口徒步走了1000多公里，从四川搬到甘肃。还没完，刚安顿下来没2天，中原爆发安史之乱，庆州也成了战场。党项人只能第3次背井离乡，一路往北逃，最后逃到了河套地区的鄂尔多斯草原。从四川到甘肃，再到陕西，再到内蒙古，这哪是迁徙，这是被当皮球踢。不过搬到河套以后，党项人终于过上了安稳日子，一住就是100多年。平时养马放牧，有事就联合抵御外敌，慢慢攒起了军事力量。转折点在公元875年，这一年中原爆发黄巢起义，大唐江山眼看崩盘。党项首领拓跋思恭做了个惊人决定，率部落骑兵千里驰援长安，帮李唐镇压黄巢。这人是真心卖命。黄巢被平定后，唐太宗高兴坏了，给了2份大礼。第一，允许拓跋思恭改姓李，天大的荣耀，等于当自家人了。第二，封他为定难军节度使和夏国公，把夏州、靖边一带正式划给了他。从此拓跋思恭变成了李思恭。党项人经过几百年流浪，终于有了自己的地盘和军队。从这时候起，党项人学聪明了，他们心里清楚这块地来之不易，绝不能轻易丢。所以不管后来唐朝灭亡，5代十国乱成一锅粥，党项人一律选择臣服。谁来当老大，我都认。你别打我，我也不惹你。就靠这种墙头草策略，在西北的根基越来越深，实力越来越强。但到了公元982年，内部出了幺蛾子。随州刺史李继文为了跟夏州节度使李继捧争权，偷偷跑到北宋皇帝赵光义那儿告状。你以皇帝名义把李继捧召到京城去，定难军实力一定会减弱。赵光义一听有道理，下了诏书。李继捧本来就被族内多权搞得心烦意乱，再加上赵光义一忽悠，一怒之下干了件震惊全族的事：夏州的地盘我不要了，白送给北宋。赵光义高兴坏了，白捡一大片领土。可党项族其他人不高兴了。李继捧的堂弟李继迁连夜跑路，一口气跑到内蒙古，纠集了一帮死忠，发兵夺回银州。李继迁特别有战略眼光，他知道光靠自己打不过北宋，于是主动向辽国称臣结盟，然后带着辽国的支援，有事没事就攻打北宋边境。这一打就是10几年。公元997年，宋真宗即位，北宋刚打完雍西北伐，被辽国揍得鼻青脸肿，实在没精力顾西边了。宋真宗干脆说：咱别打了，你向我称臣，定南5州的地盘还给你。这其实就是变相承认了西夏独立。李继迁死后，儿子李德明继位，继续执行联辽抗宋的策略，同时往西扩张，灭吐蕃，攻回贡，一口气占了西凉府、甘州、瓜州、沙州，完全控制了河西走廊。到这时候，西夏已经是西北霸主了。但真正把西夏带上巅峰的，不是他爹，也不是他爷，是他儿子李元昊，整个党项族历史上最猛也最野的一个人。公元132年，李德明病死，李元昊继位夏国公。这人继位后干的第一件事就是不装了，先派大军进攻吐蕃，夺取瓜州，然后在国内修宫殿，设百官，还发明了西夏文字。公元138年，正式登基称帝，建国号大夏。
从魏晋南北朝开始流浪，到唐朝被当皮球踢，到五代十国当墙头草，颠沛流离700年的党项人，终于有了自己的帝国。北宋当然不干了，你一个藩属国说称帝就称帝，打！于是发动对西夏的战争。结果呢？三川口之战、好水川之战、定川寨之战，西夏连战连胜，把北宋揍得满地找牙。北宋被打服了。144年签订庆历和议，正式承认西夏独立。紧接着辽国也看西夏不顺眼，发兵10万来打，结果李元昊玩了个诱敌深入，在河曲之战中又把辽国给揍了一顿。你品品，一个刚从部落升级成国家的小弟，居然把当时东亚最强的北宋和辽国全给揍服了，这战斗力简直不讲道理。但李元昊打仗虽猛，人品烂到了骨子里。他有个毛病跟曹操一样，爱别人的老婆。他杀了大将野利玉起，把人家老婆梅藏黑云占为己有。后来又看太子宁令哥的老婆漂亮，把太子妃抢了，还废了太子，谁能忍？148年，宁令哥在梅藏额旁的怂恿下，趁夜冲进皇宫，一刀砍了李元昊。但宁令哥只想着报仇，没想后路。梅藏额旁立刻以弑父罪名把他处死，然后立了梅藏黑云生的婴儿李亮作为帝，11个月大，连路都不会走就当了皇帝。从此西夏开启了几十年外妻干政的黑暗历史。后面的剧情跟东汉末年一模一样，皇帝年幼，太后临朝，外戚掌权，等皇帝长大想亲政，太后不放权，就内斗。李亮做好不容易161年清除了梅藏氏自己掌权，结果他儿子李秉常继位，又只有7岁。他妈梁太后摄政，又是一轮外戚专权。就这么折腾来折腾去，西夏连续3代皇帝全是小孩登基，国力被外戚掏空了一大半。公元186年，李秉常忧愤而死，儿子李乾顺继位，3岁，他妈小梁太后继续摄政。北宋趁西夏内乱，171年出兵占了西河路，181年又派5路大军直逼兴庆府，西夏差点亡国。好在靠拼死抵抗，永乐城大败宋军，才保住江山。但战后北宋搞经济制裁，断了贸易，百姓苦不堪言。直到199年，辽国实在看不下去小梁太后了，派人跑到西夏把他毒死，李乾顺才终于亲政。这人有本事，亲政后厉行图治，改革法令，学习汉文化，国力逐渐恢复。1116年以后，金国崛起，连续灭掉辽国和北宋。李乾顺一边教好金国，一边趁火打劫，蚕食辽国和北宋领土。1139年他驾崩时，西夏领土达到了前所未有的广度。第4位皇帝夏仁宗李仁孝在位期间，正好赶上辽国灭亡，金国南侵，南宋自顾不暇，3国都顾不上他。他审时度势，臣服金国，同时跟南宋议和，西夏迎来了最后一段和平期。但和平是把双刃剑，不打仗了，武德就废了。先是契丹族将领萧何达造反被平定，接着平叛功臣任德敬又造反逼夏仁宗割地独立。虽然最后任德敬也被杀了，但夏仁宗从此对武将失去信任，重文轻武，削弱兵权，结果就是中央军战斗力直线下降。从当年把北宋辽国按在地上摩擦的西北狼，变成了纸老虎。126年，蒙古草原上成吉思汗统一各部，建立大蒙古国，中世纪地球大魔王诞生了。西夏的麻烦也来了，蒙古本想灭金国，但金国太硬不好啃，于是决定先捏西夏这个软柿子。125年第一次攻打，小试牛刀。129年主力直逼兴庆府，西夏军队已经完全不是对手，一战丢了战略要地。西夏向金国求救，金国皇帝完颜永济居然拒绝了。
不懂唇亡齿寒的道理，搬不来救兵又打不过，西夏只好投降，臣服蒙古。臣服之后，蒙古要求出兵打金国，西夏不敢不从，被迫跟金国打了10几年，国力军力全耗到极限。1226年，成吉思汗西征回来，对西夏发起总攻，西夏军一触即溃，河西走廊全部丢失，夏宪宗忧愤而死，侄子李妃继位，就是夏末帝。1227年，中兴府被围，李妃出城投降。就在这时候，成吉思汗死了，死在征讨西夏的路上。蒙古人崩溃了，他们最崇拜的领袖没了，再加上西夏之前投降后又反复叛变，把蒙古人彻底惹毛了。愤怒的蒙古骑兵展开报复性屠城，不仅杀了夏末帝，还对西夏皇室宗亲、党项族人、平民百姓进行了灭族般的屠戮，烧毁所有宫殿，焚毁所有史料，严禁任何人把西夏历史写进史书。一个立国189年，曾经把北宋和辽国揍服的强大政权，就这么被从历史上一笔勾销。所以你今天觉得西夏神秘、资料少，不是因为它不厉害，是因为蒙古人故意让它消失了。发源于青藏高原的党项族人在这场浩劫中几乎被屠杀殆尽，少数幸存者四散逃亡，融入了汉族、蒙古族、藏族。从此，党项族作为独立民族，彻底消失在历史长河中。从拆迁户到西北狼，从建国称帝到屠城灭族，党项人的命运像一颗流星，曾经无比璀璨，最终归于沉寂。聊完了3个有100年国祚的大政权，接下来这个主角情况完全不同。他只有几万人口，几千士兵，在沙漠里挣扎求生，却一度成了丝绸之路上最耀眼的明珠。他就是楼兰。楼兰这个词你肯定听过，但你有没有想过一个问题？楼兰到底怎么消失的？被匈奴灭的？被汉朝灭的？还是自己作死的？答案是，楼兰不是被人灭的，是被渴死的。楼兰人的历史比你想的早得多。张骞出使西域之前，中原史书里完全没有楼兰的记载。我们对楼兰起源的了解全靠近100多年的考古发掘。根据考古学家推断，楼兰人的祖先可追溯到古印欧人。大约公元前3000年，一支印欧人为寻找新的生存空间，开始向外迁徙。其中一支叫雅利安人，一路往东到了中亚。雅利安人又分裂成3支，一支去印度建了印度斯坦，一支去伊朗建了波斯，最后一支叫吐火罗人，继续往东翻过帕米尔高原，穿过塔克拉玛干沙漠，大约公元前2000年左右来到了新疆罗布泊地区。罗布泊现在是干涸的盐壳地，寸草不生，但2000年前的罗布泊面积超过12000平方公里，鄱阳湖加洞庭湖再乘以2，加上孔雀河、塔里木河源源不断注入，那里是一片巨大绿洲，水草丰美，鱼鸟成群。吐火罗人在罗布泊生活了1000多年后又分裂，一支继续往东去了河西走廊，后来建了月氏国，另一支留在罗布泊西北岸，沿孔雀河定居，过起渔猎生活。这一支就是最早的楼兰人。公元前176年，楼兰部落人口繁衍到几千人，酋长戴上王冠，建立了国家。他们用自己的语言把国家命名为克罗莱纳，音译为楼兰。在楼兰语里，意思就是邦国或城市。但刚建国的楼兰还没来得及高兴，就被旁边一头巨兽盯上了。匈奴当时疯狂西扩，楼兰这么个小不点压根没得打，只好乖乖臣服当了小弟。楼兰就这么在匈奴阴影下苟了40多年，直到一个历史性事件发生。公元前138年，汉武帝派张骞出使西域，
目的是联络被匈奴赶跑的大月氏，夹击匈奴。虽然张骞半路被匈奴抓了，但他这一走拉开了汉朝经营西域的序幕。公元前121年，霍去病率军打通河西走廊，汉朝使团商队可以畅通无阻进入西域。进入西域后遇到的第一个国家就是楼兰。楼兰这时候还是匈奴小弟，在匈奴指使下截杀汉朝使团，封堵丝绸之路。公元前18年，汉武帝忍无可忍，派赵破奴率700精锐骑兵长途奔袭楼兰。全国只有3000兵的楼兰被700汉军追着打，国王直接被俘，只好投降。可楼兰刚向汉没几天，匈奴骑兵又来了，还是打不过。怎么办？国王想了个妙招，两头下注，把大儿子安归送去匈奴当人质，把小儿子魏屠送去汉朝当人质。不管谁赢，楼兰都能保住一条命。从这以后，楼兰就在汉匈两大巨头之间小心翼翼走钢丝，当了将近70年墙头草。虽然政治上憋屈，但楼兰的经济在这一时期迎来了爆发。为什么？丝绸之路开通了。你想想，丝绸之路从长安出发，经河西走廊过玉门关，进西域后的第一站就是楼兰。而且楼兰位置太特殊，正好卡在塔克拉玛干沙漠东缘，无论往西去还是从西边回来的商队，都必须在这里休整补给。更关键的是，从楼兰往西丝路分成南北两线，楼兰就像个 Y 字形交叉点，于是它从一个普通西域小城迅速变成交通枢纽，又从交通枢纽升级成国际化商贸中心。丝绸、茶叶、瓷器从东边来，宝马、珍珠、葡萄、香料从西边来，大宗商品甚至直接在楼兰城里完成交易。中亚的、中东的、欧洲的商人骑着马骆驼，络绎不绝穿梭在大街小巷，佛寺香火缭绕，商铺客栈连片，城市面积迅速扩大，人口增长到上万，丝路明珠当之无愧。转折发生在公元前77年，这一年楼兰老王去世，大王子安归继位。安归从小在匈奴长大，心向匈奴，一上台就倒向匈奴，还杀了汉朝使臣。汉昭帝刘弗陵怒了，派外交高手傅介子去处理。傅介子是个狠人，他带着几个杀手跑到楼兰，跟安归说皇帝派我来赏赐你。安归放松警惕，设宴款待。酒过3巡，傅介子借故把安归叫到旁边，一刀捅死了他，然后扶植在汉朝当人质的小王子魏屠为王。为了拉拢魏屠，汉朝把楼兰国改名鄯国，还派了一支军队驻守旁边的伊巡城给他撑腰。但魏屠胆子极小，天天担心被旧贵族暗杀，连都城都不回了，直接搬到伊巡城跟汉军住一块儿。楼兰王室搬离了楼兰古城，从此古城的建设和发展基本停滞。到了东汉时期，班超的儿子班勇任西域长史，派将军索利带5000士兵来罗布泊搞屯田军垦。索利是能干人，几年就把罗布泊地区打造成了积谷100万的大型军粮基地，但他犯了一个致命错误，完全没考虑生态。为灌溉农田，他指挥军队拦断孔雀河，修了座大坝，强行让河水改道。这一改，楼兰古城的水源直接被切断了，下游湿地开始荒芜，大片胡杨林枯死。更要命的是，塔里木河因为自然原因也在同一时期往南改道，两条河同时出问题。罗布泊入湖水量骤减，水域面积一年比一年小。罗布泊像个渐渐远行的母亲，离他的孩子楼兰古城越来越远。罗布泊走了，就没有湿地抵挡风沙了。楼兰古城周边土地开始沙化，树木枯死，野兽逃离。楼兰人慌了，赶紧颁布法律，谁砍一棵树罚1匹马，相当于你砍棵树罚你1辆宝马，够严厉吧？但来不及了，
完全来不及了。没有水就没有生命，没有生命就没有城市。公元33年前后，也就是东晋时期，最后一批楼兰儿女被迫抛弃祖祖辈辈生活的家园，远走他乡。楼兰古城被彻底废弃。又过了70年，公元4年，一位叫法显的和尚西行取经，路过楼兰故地。他看到的景象是：上无飞鸟，下无走兽，遍望极目，唯以死人枯骨为标识。曾经繁华的丝路明珠已变成一片死亡之地。尽管唐朝丝绸之路再次兴盛，但楼兰古城经上千年风沙侵蚀，已完全被沙漠掩埋，几百公里无人区，根本没人能找到它的位置。楼兰就这么在历史尘埃里沉睡了1500年，直到19年，一个瑞典人让他重现天日。这人叫斯文·赫定，著名探险家。19年3月，他带着探险队进入罗布泊寻找传说中的楼兰古城。跋涉好几天，什么也没找到，水也快喝光了。就在准备撤退时，3月28日中午，发现了几颗活着的红柳，意味着地下有水。因为铁锹忘在了昨晚的营地，向导奥尔德克返回去找。刚拿到铁锹，突然遇到一场风暴。风暴过后，他眼前出现了一座古城废墟。他在废墟里捡了一块刻着希腊风格花纹的木板和几枚铜钱，追上探险队，交给了斯文·赫定。赫定一看，当场断定，这就是消失了15个世纪的楼兰古城。但饮用水已尽，只能先撤。191年，他再次返回，正式发掘沉睡1000年的楼兰古国终于重现人间。经考古定位，楼兰古城位于东经89度，北纬40度，罗布泊西岸28公里处，就是今天新疆若羌县东北220公里。古城呈正方形，面积约10万平方米。198年，中国考古工作者在楼兰墓葬群中发现了一具3800年前的女尸，黄头发，大眼睛，深眼窝，高鼻梁，面目清秀，身高1.65米，光看骨相就能断定生前是个大美女，大家给她起了个名字——楼兰美女。她的出土让楼兰人的欧罗巴人种起源得到了直接证实。那楼兰人后来去哪儿了？虽然古城没了，但楼兰人没全死光，他们分成了好几支散落各处。根据记载，后裔主要有5支。第一支，南北朝时期鄯善王子比隆带着4000楼兰人迁到吐鲁番高昌，活了下来。今天吐鲁番姓单的人就是后代。第二支，公元492年鄯善被丁零攻破，一部分人往北逃到哈密，他们生活的地方就是今天哈密的拉甫乔克古城遗址。第三支往东逃入中原，慢慢融入了汉族。第四支一直留在罗布泊沿岸，湖面缩小就跟着迁，直到清朝实在没有绿洲了才离开，迁到若羌等县，现在人口已上万。最传奇的是第5支，陆地无法生存后，这支楼兰人划着船在罗布泊水面上生活了2000多年，成了真正的水上民族，靠打鱼为生。直到1972年，罗布泊最后一滴水蒸发，他们才被迫弃船上岸，往北迁到了离故土最近的一个被沙漠包围的小绿洲，今天新疆若羌县的米兰村。这个村至今仍与世隔绝，但随着交通发展，他们种的葡萄和肉苁蓉也能销售出去了。生活安稳而幸福，楼兰古城消失了，楼兰人却以另一种方式活了下来。楼兰的灭亡不像大理、吐蕃、西夏那样是被人杀的，它是被自己的双手加上大自然的惩罚共同扼杀的。如果当年汉朝将军索利不拦断孔雀河，如果塔里木河没有改道，楼兰会不会延续到现在，变成一座像敦煌一样的历史名城？可惜
历史没有如果。好，楼兰的故事讲完了，接下来这个主角跟楼兰算是亲兄弟，祖先都是从同一个地方出发的，他就是大月氏。一说大月氏，你第一反应是啥？是不是历史课本上那个考点？张骞出使西域，联络大月氏夹击匈奴。我告诉你，这个国家在历史上的魔幻程度比电视剧还离谱。张骞千辛万苦找到他们的时候，人家压根不想打仗。后来他的一只后裔居然变成了中原百姓最害怕的食人恶魔。大月氏的起源跟楼兰一模一样，还是那批古印欧人的分支吐火罗人。从伏尔加河一路往东，翻过帕米尔，穿过塔克拉玛干，来到罗布泊。在罗布泊生活1000年后分裂，一支留下建了楼兰，另一支继续往东，来到了祁连山下的河西走廊。河西走廊那地方绝了，南边是祁连山和青藏高原，北边是戈壁沙漠，中间一条狭长走廊，水草丰美，气候湿润，对游牧民族来说简直是天堂。这支吐火罗人就在这儿扎了根。到了公元前7世纪春秋时期，中原史书开始记载他们，叫月氏。月氏人在河西走廊过了几百年安稳日子，人口越来越多，势力越来越大，占领了走廊中部，西边是乌孙，东边是正在崛起的匈奴。强盛时期的月氏有多牛？他们把匈奴头曼单于的儿子茂盾送到月氏当人质，把未来匈奴领袖的儿子扣在手里当人质，这得多大的底气？但月氏人没想到，这个叫茂盾的人质后来成了匈奴史上最狠的雄主。茂盾回到匈奴后杀父自立，东征西战，把匈奴变成草原霸主。公元前177年，茂盾单于发兵攻打月氏，把月氏揍了个半死。公元前174年，茂盾的儿子老上单于再攻月氏，这一战直接打灭亡了。国王的脑袋被砍下来做成了酒壶，月氏百姓只能逃亡，其中一小部分往南跑上了青藏高原，跟羌人混在一起，后来叫小月氏，大部分往西跑，一口气跑到新疆伊犁河流域，这部分叫大月氏。可大月氏刚在伊犁河站稳脚跟，又出事了。被月氏欺负过的乌孙部落在匈奴帮助下跑来报仇。公元前161年，乌孙人又把大月氏打跑了，大月氏只能继续往西逃，一路狂奔来到今天乌兹别克斯坦的费尔干纳盆地，那是大宛国地盘。大月氏人二话不说开打，打败大宛，一把火烧了人家都城，然后继续往西南推进，进攻阿富汗地区的大夏国，又占了大夏全部领土。到公元前139年，大月氏在中亚站稳脚跟，建立了拥有40万人口、10万骑兵的中亚大国。巧了，就在这时候，东边有个人正满世界找他们。汉武帝刘彻。汉武帝要打匈奴，想找帮手从背后夹击，听说匈奴仇人大月氏跑到了西边，就派张骞去联络。公元前138年，张骞带100多人出发，结果刚进匈奴地盘就被抓了，扣了10多年。公元前129年，好不容易跑出来，一路狂奔经过大宛、康居，终于找到了大月氏。但到了之后傻眼了，老国王早死了，现在掌权的是王后。王后跟他说了句话，差点没把张骞气吐血。我们在这儿过得挺好的，不想报仇了。张骞苦口婆心劝了1年多，嘴皮子磨破了，人家就是不想打。没办法，灰溜溜往回走。回去路上又被匈奴抓了1年才跑回长安。不过张骞这趟虽没完成任务，却发现了一个全新世界。他把沿途见闻带回来后，汉武帝公元前119年第2次派他出使西域，丝绸之路正式开通。大月氏虽没帮汉朝打匈奴，但因地处丝路之上也沾了光，经济飞速发展。到了公元前1世纪，大月氏内部分裂，国家分成5部分，
每部分领袖叫太侯，其中一个看侯叫贵霜旷侯。公元1世纪初，贵霜突然爆发，吞并了其他4个代欧侯，建立了贵霜帝国。这个帝国统治中亚和印度北部300多年，干了2件特别出名的事。第一件，公元87年，贵霜君主想娶大汉公主被拒绝，恼羞成怒，发兵7万攻打西域汉军，结果被班超带几千人就打回去了。第二件更重要，咱们今天内地能看到的佛教，最早就是从贵霜帝国传过来的。洛阳白马寺是中国第一座佛寺，公元68年汉明帝给2位贵霜高僧修的。那2位高僧还翻译了一本佛经，叫42章经。但大月氏的故事远没完。刚才说了，当年有一小部分人往南跑上了青藏高原，叫小月氏。这部分人的后代才是整个故事里最黑暗、最血腥的一章。公元前121年，霍去病发动河西之战，把匈奴在河西走廊的王庭一锅端了。这一仗不仅打通了丝路，也间接解放了躲在高原上的小月氏人。他们走出高原，来到张掖，跟汉人混居，被称为义从胡人，后来改了个名字，羯族。两晋南北朝史书管羯族叫匈奴别种，好多人以为他们是匈奴后代，其实这是个天大误会。别种的意思不是后代，而是旁支或杂胡。史学家经过多番考证得出结论，这支羯族就是融合了匈奴和羌人之后的小月氏人。西晋末年五胡内迁，羯族也进了中原，但跟匈奴、鲜卑这样的大族比，羯族地位很低，基本就是奴隶和雇佣兵。直到一个叫石勒的羯族人横空出世。石勒年轻时是奴隶，被卖来卖去，后来拉着其他奴隶当了土匪，再后来投奔了北汉皇帝刘渊。这人特别能打，一路升到大将军。公元318年，北汉内乱，石勒趁机自立建了后赵，之后攻灭前赵，占领华北大部分。公元333年，石勒去世，皇位传到侄子石虎手里。从此后赵进入一段惨无人道的黑暗时期。石虎比野兽还野兽，他搜集3万多汉族少女，关在宫里供他享乐。其他后赵皇帝也都一个德行，随意屠杀汉人，杀了还玩弄尸体。这帮人已经完全退化成了没开化的食人族。汉人对羯族的仇恨越积越深，终于公元349年，汉人将领冉闵夺取后赵政权，颁布了历史上著名的杀胡令。命令一出，整个中原的汉人全疯了，见着截胡就追，追上就杀。不到1年，20万截胡人被屠杀殆尽，人口瞬间跌到历史最低。冉闵虽灭了后赵主力，但还有些羯族残余逃到北方当了其他政权的雇佣兵。羯族最后一个有名的人叫侯景，他原本是东魏大将，领兵10万镇守颍川。公元547年，东魏新皇帝高澄想弄死他，侯景就带10万兵和13个州的地盘投奔了南梁。南梁皇帝萧衍高兴坏了，以为天上掉馅饼，结果掉下来的是颗炸弹。萧衍后来想把他交出去，侯景知道后直接造反。548年率军攻打南梁都城建康，就是今天南京。围城数月后城破，萧衍被活活饿死。侯景进城后，把萧姓皇族杀了个精光，然后自己登基改国号大汉。他纵容部下奸淫南方士族妻女，对全城百姓展开屠杀。100万人口的建康被杀到只剩万余人，南方士族门阀基本被屠戮殆尽。公元552年，南梁将领陈霸先、王僧便攻入建康，侯景在逃跑路上被自己部下捅死，尸体被切成3块，一块送北齐，一块送梁元帝，还有一块扔在建康大街上暴尸。侯景一死，羯族人四散逃亡，从此消失在民族融合的长河里。从大月氏到小月氏，
从小月氏到羯族，从石勒到侯景，一个原本在河西走廊放牧的民族，经历了被匈奴驱赶、西迁建立贵霜帝国，最终沦为羯族食人魔。这剧情反转，电视剧都编不出来。大月氏的后裔在贵霜帝国灭亡后，还有一部分留在中亚阿姆河以北。魏晋时期分成9个部落，统称昭武9姓。他们先后臣服于非大、柔然、突厥，被压迫了好几百年。直到公元658年，唐高宗派苏定方灭了西突厥，昭武9姓纷纷归附大唐。这9姓里有咱们认识的人吗？有。安禄山就是昭武9姓里的安国人，他虽未必是纯正大月氏血统，但出生在安国，属于昭武9姓的文化圈。安史之乱后，吐蕃占了河西走廊，大唐失去对西域控制，昭武9姓也跟中原失联了。但他们中很多人心里始终认为自己是大唐子民，自称唐宗子。直到公元97年，大唐灭亡，大月氏的政治存续才彻底消失在历史中。从祁连山下到中亚两河流域，从贵霜帝国到羯族食人魔到昭武9姓，大月氏人就像蒲公英的种子，被风吹到四面八方落地生根，最终融入各个民族。用一个词总结大月氏，我觉得是撕裂。郑芝在西边建了贵霜帝国，把佛教传到中国，成了文明使者。庞芝在东边变成羯族，搞出五胡乱华的惨剧，成了历史罪人。明明从一个祖宗出发，走的路不同，结局天差地别。好，聊完了大月氏那撕裂的命运，迎来今天6个主角里的最后一位。这个国家可能是6个里面最硬核的。他被敌人从老家赶出来，一路往西跑了上万里，结果在中亚打遍天下无敌手，甚至还让欧洲人以为中国就是契丹。他就是西辽。西辽在历史课本上基本一笔带过，但你仔细想想，一个被女真人打得抱头鼠窜的残兵败将，到了中亚居然能大杀四方，建立200万平方公里的帝国，这剧情比《权力的游戏》还燃。得从辽国说起。公元916年，契丹人耶律阿保机统一各部建了辽国。辽跟北宋对峙100多年，沂渊之盟后维持了长期和平。可公元1115年，东北女真族崛起了，完颜阿骨打建金国，一路势如破竹，把辽国揍得毫无还手之力。这时辽国皇帝是天祚帝，昏庸无能，沉迷打猎，军事一塌糊涂。金军接连攻陷辽国上京和中京，天祚帝吓得一路逃亡，跑到内蒙古，结果跑丢了。就在这时，主角登场，耶律大石，辽太祖耶律阿保机8世孙，时任辽国南京都统。南京就是今天的北京。金军围城，耶律大石没办法，先立天祚帝的堂叔耶律纯为帝建北辽，但北辽也没撑多久，金兵又打来了，正好跑丢的天祚帝找到了他，耶律大石就带军去投奔。可刚会合，天祚帝就下了道命令，你带兵去硬刚金军。耶律大石当场就急了，金军势头正猛，现在硬碰硬不是送死吗？他劝天祚帝养精蓄锐等时机，天祚帝根本不听，一意孤行，非要打。耶律大石一看，这领导不靠谱，当机立断。公元1124年，他杀了天祚帝身边2个奸臣，带着200铁骑，连夜就跑了。200个人，一个连的兵力，就靠这200人一路狂奔，逃到了辽国最西边的边境可敦城。到了可敦城之后，耶律大石发现了惊喜，这地方根本不是什么荒凉的边防哨所，而是粮草丰茂、物产丰富的战略要地。更关键的是，这里还驻扎着一支辽国用于防备西北的边防精锐，战马10万匹，精兵上万人。耶律大石像捡到宝一样，立刻把当地7州18部的首领全叫过来，宣布从现在起，
我当家。他休养生息，招兵买马。5年之后，军队发展到5万多人。这5年里，他尝试过东打金国，光复辽国，但金国如日中天，打了2回都没捞着便宜。耶律大石明白了，东边走不通，那就往西。于是他做出了改变世界历史走向的决定。西征耶律大石率军一路向西，几乎没费什么功夫就占领了叶密历城，就是今天新疆峨敏县。在叶密历城休整2年后，公元1132年正式登基称帝，西辽建立。但他的脚步根本停不下来，先攻高昌回森，直接打得对方投降称臣，然后顺手征服阿尔泰山地区的康里部落。接下来他盯上了中亚大国东喀拉汗王朝。这个王朝他之前打过1次没打赢，但这回运气站在了他这边。东喀拉汗王朝正闹严重内乱，新君主伊布拉辛根本控制不住局面，居然主动写信给耶律大石，求您率军进驻我都城，帮我稳定局势。好家伙，这等于自己把城门打开了。耶律大石进去之后，兵不血刃就把东喀拉汗的全部领土吞了。公元1137年继续西征，跟西喀拉汗王朝爆发大战，西辽军大获全胜，把对方君主打得满世界跑。西喀拉汗不甘心，搬来了中亚霸主塞尔柱帝国当救兵。塞尔柱联合呼罗珊、西吉斯坦等5个国家，组成10万联军，要围剿西辽。耶律大石只带了2万骑兵应敌，2万对10万，1比5的兵力劣势。公元1141年，双方在撒马尔罕附近的卡特万草原爆发了中亚历史上最著名的一场战役——卡特万会战。结果你猜怎么着？耶律大石2万骑兵把塞尔柱10万联军打了个稀里哗啦，塞尔柱帝国的霸主地位从此土崩瓦解，取而代之的正是契丹人建的西辽。卡特万会战之后，西辽成了中亚独一无二的霸主，疆域东起阿尔泰山，西到咸海，北到巴尔喀什湖，南到阿姆河，国土面积超过200万平方公里。更有意思的是，西辽崛起的时间正好赶上欧洲十字军东征。欧洲人早就听说东方有个神秘大国叫中国，战无不胜，但具体是哪个朝代他们分不清。正好碰上西辽在中亚太猛了，欧洲人就想当然认为这个能打的中亚帝国就是中国。于是俄语、希腊语、古英语里中国的发音都变成了契丹。你今天听俄罗斯人管中国叫 Kitay， 追根溯源就是从西辽这儿来的。耶律大石不光打仗猛，治国也是好手，减轻赋税，实行宗教自由，仿照唐宋官制设立行政系统，把汉语和汉字作为官方交流媒介。在他治理下，汉文化第一次大规模进入了穆斯林世界。公元1143年，57岁的耶律大石驾崩，虽然到死那天也没能打回中原光复辽国，但他建立的西辽帝国已是中亚唯一霸主。耶律大石死后，12岁的儿子耶律夷烈继位，是为辽仁宗。因年龄太小，由他母亲萧塔布焉代理朝政。萧塔布焉也是女强人，完全奉行耶律大石的政策，对当地回鹘和穆斯林实行开放管理，还仿汉制铸造了自己的货币。摄政7年后和平交权，还政给儿子。辽仁宗亲政后，继续推行父母的政策，经济快速发展。公元1158年，花剌子模反叛，辽仁宗派1万骑兵一顿暴揍，又给打服了。辽仁宗执政13年，加上母亲摄政的7年，这20年是西辽国力最鼎盛的时期。但盛极必衰。公元1163年，辽仁宗驾崩，儿子耶律直鲁古继位，年纪还是太小，由辽仁宗的妹妹耶律普素完代理朝政。前期还行，后来耶律普素完跟自己小叔子搞上了，还找借口把老公弄死了，这把他公公
西辽开国元帅萧沃里腊给惹毛了。萧沃里腊手里有兵权，1177年发动政变，把耶律朴素完杀了。经过这么一折腾，西辽国力大打折扣。虽然耶律直鲁古后来亲政还想维持霸业，但已做不到完全碾压对手了。真正给西辽致命一击的，不是西边的敌人，而是东边来的一个麻烦人物。13世纪，蒙古草原上成吉思汗迅速崛起。公元124年，成吉思汗攻灭乃蛮部落，部落民众四散逃亡。乃蛮王子屈出律带着残部一路跑到了西辽。耶律直鲁古心善，不仅接纳了他，还认他当干儿子，把公主嫁给了他。但屈出律是个狼子野心的家伙，表面俯首帖耳，暗地里联络其他部落密谋反叛。就在他搞分裂的时候，西辽外部局势也崩了。原来臣服的高昌回纥、葛罗路等属国，有的脱离自立，有的倒向蒙古。西边花剌子模也反复横跳，早跟西辽干了好几仗。屈出律瞅准时机，跑去跟耶律直鲁古说：“给我一支军队，我回草原召集旧部帮你平叛。”结果他回去之后，立刻联合花剌子模两面夹击西辽。公元1211年，屈出律俘虏了耶律直鲁古，窃取皇位，逼他当太上皇。到这里，西辽虽然换了皇帝，国号还是西辽，可这个新皇帝是个彻头彻尾的蠢货。他强迫当地穆斯林改信佛教，关清真寺烧经书，这种事能硬来吗？越强硬越反抗，喀什噶尔、和田地区的百姓全起来造反了。1218年，成吉思汗派名将哲别率2万骑兵千里突袭西辽，蒙古铁骑几乎兵不血刃占领了都城。屈出律弃城逃跑，一路逃到帕米尔高原的山谷里，被当地猎户抓住交给了蒙古人。哲别下令砍了他。曾经称霸中亚的西辽帝国至此彻底灭亡。但故事还没完。公元1224年，西辽贵族巴拉黑带着1万部众跑到伊朗，建立了乞儿曼王朝。中国史学家管它叫后西辽。后西辽地盘不大，人口不多，但统治者继续推行带有汉化成分的策略，当地民众倒也安居乐业。在马穆鲁克王朝、花剌子模、伊尔汗国几个大国之间，后西辽靠灵活外交硬是维持了85年，直到公元139年，伊尔汗国宣布废藩置省，后西辽才最终灭亡。你知道139年是什么概念吗？再过18年，朱元璋就出生了。也就是说，契丹人的政权一直延续到了元朝快结束的时候，差一点就熬到了明朝。如果从公元916年辽太祖建国算起，到139年后西辽灭亡，契丹人的政权持续了将近400年。从东亚到中亚，从草原到沙漠，从被打得只剩200人到建立200万平方公里的帝国，契丹人的骨气你不得不服。好了，6个政权全部讲完了，咱们回头看一看，大理国的皇帝们在寺庙里敲了300年木鱼，用最佛系的方式熬过了最凶险的权力游戏。吐蕃的铁骑攻破长安城，震惊了整个东亚，然后自己因为信仰的内斗崩了盘。西夏的党项人从拆迁户变成西北狼，把北宋和辽国都按在地上摩擦，最后被蒙古灭族，连史书都没留下。楼兰的儿女被自己亲手断了水源，活活渴死在沙漠里。一座丝路明珠变成了死亡之地。大月氏的郑芝在西边当了文明使者，把佛教传入中国。庞芝在东边却沦为食人恶魔。同一个祖宗走出了天堂和地狱2条路。西辽的耶律大石带着200人跑路，硬生生在中亚杀出一条血路，让全世界都叫错了中国的名字。6个国家，有的因为内斗亡了，有的因为外敌灭了，有的因为环境毁了。
有的因为仇恨没了，命运各不相同，但最终都汇入了同一条大河——中华民族的血脉。今天的中国56个民族里，没有党项，没有羯族，没有楼兰人，但这些民族的基因早就融化在了每一个中国人的血液里。他们的故事没有真正结束，只是换了一种方式继续流淌。如果当初松赞干布没有因为信仰把自己玩死，如果李元昊的后代没有被外戚掏空了武德，如果索利没有拦断那条孔雀河，如果耶律大石当年东征成功了，历史是否会被改写？没有人知道答案。但正是这些如果背后的遗憾，才让历史如此迷人。那些消失的政权，那些湮灭的民族，那些被风沙掩埋的城池，他们都不是真的消失了，他们只是像河水一样汇入了更大的江海，在你我的血脉里静静流淌，等待着有一天被人重新记起。